那它的角度有没有给我们呢？这边的话，它给我们一个五十的角度，这边有三十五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可以哈、哦、在这边画一个五十、三十五度，好、哦，然后呢再怎么样移动，有没有移动到哪里？移动到这里，不就会自动贴起这里？因为它是垂直的，好、哦，好，三十五度。矩形中间，这边三十五，那这边应该也是三十五哈。OK，好，那现在环形阵列了哈、哦。接下来的话还有什么呢？这边有个弧，这个弧哦，它的半径是五十。那特别注意，就是说这边有个切边，这边有个切点。哎，前面有讲过的，请你用切点的两倍画一个圆，就会有形成一个切边。切切半，就可以切出这个边。这边也是一样，八十对不对？这边有个切点，有个切边，这个画两倍，160，有没有？就有个切边，切切半，这边一个也画出来了。好，那再来的话，中间的部分呢、哦，画几个圆呢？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分别是5、10、15、20、25、30。画完毕之后的话，再把这边。画出来，间距五，啊，里面半径是多少？半径是一，就可以画出来。那环形阵列几次？1、2、3、4。